拉面店倒店潮持续，那么继年初台北永康街飘香十多年之后，那么看到当时的面屋黑屏关门，那么现在又传出知名拉面店英流来台湾开业九年了，但忠孝本店下个月要歇业。金黄色面条泡在浓郁汤汁里，老饕们大口大口吃下，超满足。知名拉面店英流来台开业九年，却突然宣布11月30号忠孝本店将画下句点。大部分是以社长的公告为主，我们都可能比较不清楚。致电老板尚无回应，其实一般民众都知道，每到中午用餐时间，英流拉面门口就会大排长龙。生意如此好，是因为老板英丰良一8年前把日本东京道地浓郁汤头带到台湾，但多年后似乎遇到瓶颈。对于员工上的一些工作态度，一定的要求，对，那可能他觉得有没有到他的所要的水准之上。疑似因为老板认为无法产出良好品质的拉面，产品让人感到尴尬或丢脸，才选择闭店。而实际询问店内常客，每个人都有不同感受。这家就是吃起来很顺口，然后那种味道很舒服的感觉。他面都蛮多的，就是该给的他。员工会有时候会漏掉，这样子就是员工那个女员工的那个脸超臭了。其实近几年拉面店荣景不在，今年初在台北永康街飘香十多年的面屋黑屏也关门大吉，大家少了一个好味道。尤其每间拉面店的面条和汤汁都有爱好者，将拉面利落甩起，放入豚骨熬煮的汤头，再将大块叉烧铺好铺满，道地日式拉面热腾腾上桌。除了面屋黑屏拉面的味道已消失，还有早在2019年7月通堂还有梅光轩拉面也跟大家说拜拜。只是没有想到关店潮如滚雪球般停不下来，就盼有朝一日荣景回升。解台北总报道。